团队，是一名开发者布道师。非常感谢这个 Amazon 给我们这样的一个平台呢。跟我的同事来自于亚马逊云科技解决方案架构师一起跟大家去来介绍一下，点击数据流，点击数据分析的一个云原生的解决方案。那接下来呢，在这个内容的后半部分呢，我们的架构师老师会跟大家去具体的 demo 一下，这个一键式部署的解决方案的应用性和它实现的一些具体的一些功能。好，在下面的时间里面大概有以下几个内容吧。第一个内容是简单跟大家同步一下点击流数据它对于业务，它对于我们的这个组织的一些关键的意义。那接下来呢，会基于这样的一个点击流数据我们来看去构建一个点击流数据分析的一个系统或者是平台所面临的一些技术的一些痛点。那通过云原生的技术、云原生的服务去怎么来解决这样的一个痛点，帮着大家去构建一个点击流数据分析的一个系统。第三部分呢，就是在这个整个的系统里面呢，云原生技术所带来的一些最佳实践，以及我们在这个云平台上除了去提供一些服务、提供一些技术以外，我们还有一个非常完整的一键部署的一个解决方案，也会在这个后面的时间里面去跟大家去介绍这个方案里面给大家提供的一些功能，或者是帮大家去简化的一些管理跟运维的一些工作，以及我们的这个架构师老师会跟大家去展现一下怎么去部署它，怎么去来使用它。好。点击流其实可能大家都很熟悉哈，点击流数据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它指的是客户在这个网站浏览过程里面一系列的点击行为它所产生的这个数据。那它跟网站的这个日志有很大的区别哈，它更加关注于客户的一些行为，体现客户的一些喜好，那所以呢，它对于业务的影响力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看到很多的企业希望利用到这个点击流的这些数据去优化他们的网站，来增加这个客户的浏览的一些体验度。那除此之外呢，其实点击流数据还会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作用哈，比如我们看到很多的企业把这些数据拿来进行一些分析，去来甚至优化他们的产品去来规划他们的这个产品的一些市场的战略甚至有些企业或者组织拿这些数据分析呢去做一些竞争的一些分析。确实能给他们的服务，给他们的最终的客户的体验都带来不同程度的一个提高和做一个改善。特别是结合现在的一些 AI 深度的数据的挖掘这个数据的一些计算，我们其实可以把拿这个点击流数据能够做更多的事情，去做一些智能的产品的推荐，实时的一些监控和运维的一些管理，其实都是我们目前看到的组织利用点击流数据来做的一些事情。所以呢，越来越多的这个组织呢，或者是企业，他们去希望能够更加充分的去来利用它的这些点击流数据，他们希望去构建一个点击流数据的平台或者点击流数据的一些应用，帮助他们去来做这些数据的分析，并且把这些平台和应用呢去跟它的更多的一些应用去做一些结合，一些人工智能的应用跟他们的一些电商平台的应用去做一些深度的结合，去做更多的使用场景和业务场景的一些拓展。但是呢，我们会看到如果要建这样的一个平台，其实在整个的这个平台或者数据的分析过程里面会存在着挺多的一些环节。那在每个环节里面，其实会看到你去实现这些功能，很好的充分利用这些点击流数据呢，会有一些技术落地的一些痛点。我们看到在整个的这个你要去做这个点击流数据的分析，或者真正把它用到生产中，会经历几个大概这样的一个步骤。我们会需要有这个数据捕获的这样的一个阶段，数据摄取的这个阶段。那在数据捕获的阶段里面，可能很多的客户就会面临着我怎么去对多种多样的类型的终端去进行数据的获取 ，SDK 也好，或者通过 agent 从后端去拿数据也好，一个很大的一个兼容性的问题是我们的企业再去抓取这些数据所面临的一些问题。那在数据摄入部分，其实也是一样的，因为现在的数据非常多元，各种各样的格式，不同的应用，你把这种多种的应用之间的这些数据去做一个统一的一个汇聚，去建立一个数据的管道，其实对于企业来说也是一个挺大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当然后面还有一些数据的一些分析的阶段，那数据分析的阶段我们可能会用到一些工具哈，但是对企业来说，我要去构建一个弹性的平台，
高可用的平台去来接收、去来分析这么大的海量的数据所带来的你的计算资源的消耗，所带来你的成本或者你运维的这样的一个资源的一个占用，其实也是企业需要去来解决的一个问题。那最后呢，就是我们拿到这些数据分析它，我们需要去把它展现出来，根据你的业务的类型去把它做成数据的一些分类标签，去把它体现出来，亦或是一些报告，亦或是跟你的一些应用去做一个深度的结合，去能很好的利用这个数据，其实也是非常关键的一步啊，就是我们拿到这些数据到最终是需要有一个有效的手段去把它进行一个展现。所以我们看到对于企业来说，如果你自建一个点击流数据的一个分析平台，你除了需要去构建一个高可用的、安全的、稳定的一个平台，你要组建一个运维的团队去来做这个事情，你还需要有一个非常强大的数据管理的engineer 的一个团队去来帮你去做这种多种应用场景、海量的数据、多种数据格式以及这种去建立多种应用之间数据通道的这种建立一系列的这些难题哈，你要去构建它，去来使用它，去来把它跟你的生产去来进行一个落地，这个是你自建一个点击流数据分析平台很多的企业面临的问题。所以很多的企业是说我可能会选用一些第三方的服务去来对我的这些点击流数据进行一个生产的可用，但是可能又面临的新的问题。大家知道你的网站的所有的这个点击行为的这个数据对于企业来说还是一个挺大的一个资产，或者是需要一些隐私保护或者是一些数据安全上面的一些问题的。所以如果你用一些第三方平台，你的数据的传入传出、你的安全性以及你的传入传出过程里面所需要的一些成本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么其实云原生啊，如果你是一个云的平台上面的一个构建者，你熟悉这些云上面的一些服务，或者是你希望去尝试着用云平台去来构建一个你的点击流数据的分析平台，刚才所面临的或者刚才所提到的这些业务的痛点或者技术落地的痛点，其实从很大的程度上可以得到一个改善。我们看一下，这是刚才所介绍到的这个点击流数据分析的平台里面的不同阶段所要使用到的一些技术实现的一些工具或者是一些服务。那在云平台上来说，首先基础平台的所有的这个构建搭建是由云供应商来提供的，无论是 Amazon 也好，无论是 Google 也好等等，它都是由云平台搭建的。所以对于我们的这个组织者或者我们的使用客户来说，在这一部分的构建或者运维其实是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资源的一个减少或者是一个节省，它可以把更多的业务可以把你更多的这个开发的重点或者运维的重点放在你数据层的构建和你数据分析层的这样的一个优化。那除了最底层以外，我们看到其实在每个模块里面刚才所碰到的一个兼容性的难题啊、弹性的难题，在云平台上其实是可以轻松面对的。比如说一般的云供应商，你去构建一个这种这个点击流的这个数据分析的平台，它对于前端的兼容性，我们云供应商会提供大量的 SDK 帮你去做各种不同的前端的系统之间数据抓取阶段的一个兼容的问题。不仅仅是 Amazon， 我相信很多的云供应商都可以帮助大家去来解决这个问题，跟你自建相比。另外我们会看到在这个数据这个摄取的阶段，其实你可以选用很多的开源的服务或者是你自己的一些服务去来搭建。云供应商跟你提供的是什么呢？提供的是免运维，这个不用说了，还有一个弹性。我们知道其实你自建数据中心去搭建你很难去很好的去评估或者是去预留你的可靠的资源或者合适的资源用于你数据抓取过来的这个过程里面对于 cash 对于存储的一个消耗。但是云所带来的共享资源的共享和弹性可以从很大的这个运维成本上帮你解决这个问题。那在数据处理阶段也是一样的，我们相信在数据处理阶段，你对抓取过来的数据需要进行清洗啊，需要进行分类标签等等这一系列的工作，你也需要有一个弹性的一个集群或者一个开源的相应的计算的实力去帮你解决这些问题。那云所提供的一些服务从很大程度上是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的。其他的包括云提供的多种多样的数据的存储的一些介质、存储的一些服务、存储的一些技术无论是数据库、数据湖等等，其实可以帮你在你的数据分析阶段去来提高你的生产效率的。当然云平台还会提供一些人工智能或者深度机器挖掘的一些服务再结合着它高性价比的这些计算实力的一个资源的一个分享，其实在整个的
我们看到数据流分析系统的平台的构建里面，无论是从运维的角度上构建的角度上，还是从你数据分析平面的构建和运维的角度上，其实都是可以让我们的企业的工程师或者是我们的企业的运维人员减轻大量的最基础的工作，让你的关注度放在你真正的数据的分析的这个工作的这个领域来。那接下来呢，其实有两个非常重要的部分，刚才有提到有一部分是在数据获取，我们通过 SDK 通过一些 agent 去抓。那其实还有两个难点啊，在于这个数据的摄入，在于数据的分析的阶段。那我们看到其实也有很多的一些成熟的一些解决方案，我们可以用到阿帕奇、卡夫卡或者 Spark 或者一些第三方的一些服务去来帮你去做一些缓存数据分析的一些工作。但是呢，在这些工作里面，如果你自建或者是你在云平台上通过一些就是自己的这种纯开源的这种服务去来实现你的数据的摄取和数据的分析的阶段，你还是会需要一部分的精力分散在你的集群的配置啊、集群的管理啊、资源的预留啊、以及各个服务之间的一些深度的集成方面。其实除了刚才说的云供应商提供的基础平台以外，在云服务上面，基于开源的这些云服务上，这个云服务上面，其实也是可以给到我们的数据的工程师一些帮助的。那我们还回到刚才的这样的一个架构里面，那在数据摄取里面，我们会看到刚才所说的弹性可以体现在它的负载均衡和它的这个数据的抓取的阶段，我们用一个容器的集群可以弹性进行一个支撑。那过来一个缓存呢，我们通常的方式可以通过卡夫卡的方式来进行这个数据的缓存和这个数据的抓取的过程。那在数据的处理阶段，很多的这个组织和使用者也会用到Spark 的一些具体的服务。那后端呢去进行一些深度的数据的挖掘和数据分析的服务，来进行数据的一个再生产或者是数据的一个分析，最后可以通过一些开源的或者是云上提供的一些付费的服务去来做一些展现。那在这两个刚才所介绍到的卡夫卡和 Spark 这个纯开源的这个服务里面，云供应商其实也是有相应的一些解决方案能够来减小你的运维的开销的。首先看到这个在数据阶段利用的卡夫卡，这个也是大家会常用到的一些数据的一些流程。那通过这个负载均衡和你的这个数据的摄取的一些这个工具或者协议，帮你去抓取到你的这个卡夫卡里面去做一个缓存。那在这两部分，在这一部分里面，其实刚才有介绍到了弹性的容器集群，无论是开源的Kubernetes 还是云供应商提供的我们的 ECS 或者 EKS， 都是可以帮你去在这两个组件里面去实现它的弹性，实现它的高可用，以及实现它的这个运维的一个简化的。那对于 UP 总我们本身来说，其实在卡夫卡我们提供一个类似于容器集群的托管服务，它叫 MSK。它其实像容器的集群的这种服务一样，它可以去在你的这个配置的阶段和你的这个生成的阶段，由云供应商去给你提供一个简化的一键部署的或者是统一托管的一种运维的方式，让你在整个的过程里面再进一步的在数据的阶段里面去简化你的运维的一些工作。那这里就不用过多介绍了，其实就是云上的一些通用的一些优势，在于卡夫卡集群托管服务上面的一些体现吧。其实还有一些云供应商除了给你提供一些这种集群服务以外，那基于这些服务呢，因为本身我们在产品的开发设计和对客户的交付的过程里面也会有一系列的这个最佳实践。这个最佳实践我们一方面呢是集成在了我们的托管服务里面，你不需要过多的配置，我们在所有的集群的配置的过程里面，生成的过程里面，这个最佳实践已经集成在里面了，就是不需要你去考虑一些这些陷阱点或者埋线点，我们就可以帮你去做一个实现。那当然呢，我们另一方面也会把这些最佳实践生成一个文档式的或者是手册类的相关的内容跟大家去做分享。你可以选用纯的完全开源的这些服务在云上去做部署，来借鉴这些最佳实践去做一个具体去优化你的整个的数据流的流程。卡夫卡其实也是一样的，那对于Spark 其实也是一样的，Spark 集群我们也是在云供应商里面也都会提供一个全托管的集群的服务，在 Amazon 我们叫做 EMR。EMR 除了刚才像卡夫卡一样可以提供这种集群式的托管式的服务以外，它本身还会有 serverless 的一个选项或者一个架构的一个支持。大家可能对 serverless 也有
这个大概的一个了解，同步一下信息哈。Serverless 最大的优势就是在于更加进一步的简化你对底层的配置，它是实践驱动型的。当你的一个函数或者一个驱动一个指令过来，它会自动的把底层的计算资源、存储资源进行你前端应用或者一个函数的一个 mapping。当你的这个任务结束了以后，这些所有的资源会被自动释放掉，你在整个的过程里面不需要任何资源的预留和这个资源的配置。同时它计费方式也是非常灵活的，是按照你驱动的那个时间段所产生的资源的消耗去来进行计费的。所以 EMR 在你这个阿帕奇在这个 Spark 产生的一系列的它的作用的这个前提之下，其实 Solis 所带来的你的简化配置以及你对成本的一个节省在你的整个的这个点击流数据的这个分析平台上，其实能够进一步的去帮你去优化你的一个成本，去来做让你的这个关注点去来关注一下你的这个整个的业务流程的一些优化。具体一些最佳实践呢，跟所有的这些服务一样，我们会在我们自己的集群里面把最佳实践集成进去，体现在它的配置上。同时呢，也会把这些所有的最佳实践有文本的方式给到我们用纯开源的这些构建者或者是开发者来进行使用，或者是来进行一个借鉴。那一会儿呢，我们的同事也会在具体的解决方案里面去跟大家来展现这个最佳实践在我们的这个方案里面是怎么去做一个深度一个集成的。好，那刚才所介绍到了，对于云供应商来说，云原生对于类似于或者所有像这种点击数据流的分析平台或者分析系统的解决方案，提供的是简单部署的平台，你不需要运维，不需要考虑它的高可用性，不需要考虑它很这个具体的下层的这个安全的一些风险的问题的前提之下，还会提供一些云原生的一些技术，刚才我也提到的能解决弹性的问题的 serverless 的一些架构或者 serverless 的一些技术。那除此之外呢，也会去提供一些云原生的开源的全托管服务。在这个全托管服务里面除了可以帮你简化你的配置，简化你的运维，还集成了一些最佳实践在里面，让你的使用的过程变得这个性能更好，更加的一些稳定和体现它的一个高可用。那除此之外，除了这个云原生的技术、云原生的资源和云原生的最佳实践以外，那我们也会针对一些具体的场景和客户的一些使用的要求，提供一件事的整体的解决方案。比如说刚才所有介绍的这个点击流数据的分析平台，那刚才所有的这些分析过程里面的模块或者是具体的一些实践我们也会有解决方案的架构师帮你包成一整个的解决方案一整个的这个所有的模块的一个深度的集成。你只要对于我们的最终使用者来说，你只要一件事的部署就可以了，做一些简单的客户化的一些微调，你就可以马上的去用于你的一个生产。所以接下来的时间呢，我就交给我们的这个项目的具体的一个负责人刘勇作为解决方案的架构师，跟大家去来看一看刚才所介绍的这些业务的痛点或者技术实现的痛点，在一件事的解决方案里面我们是怎么去做一个落地的。来，刘勇，时间交给你。好的，大家好。这个解决方案呢，是从看到就是我们美特斯官网是7月初发布的，现在的版本是1.10，这就是说整个它是在美特斯全球发布。然后呢，我呢是在这个项目里边是就是说是一个主要的贡献者，就是我们一个团队呢，就是有几名同事吧，就是我们全职去做这么一个开源的解决方案。我们是利用 AWS 的云的这个产品去帮客户，就是说构建一个一键部署就是轻松上云这样的一个云原生的点击流解决方案。然后呢，这个方案呢是有三个特点。第一是就是说自动化，就是数据管道的构成。刚才看到就是我们构建一个点击流，我们的数据管道是一个很长的过程，我们要把这个管道给构建起来，就说这是对于一个普通的程序员或者是一个小团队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就说它不仅需要你需要拥有比如说构建服务器啊这样的知识，你还需要数据处理，包括大数据后边以及分析报表所有的整个一套，并且是你如果还需要相当的经验，不然的话你可能是面对于突发流量或者这种大流量的这种情况，就是说其实很难的。还有就是说很多用户他可能说有就是有自己的数据团队，他能把这个数据管道构建起来，但是呢，他在做这个数据采集的时候，他没有专门的 SDK， 就是
专门开发这个 SDK 的。这个 SDK 呢，它需要适配不同的端，比如说微信小程序，或者是安卓、iOS， 包括各种其他的各种小程序呢，这种端是吧？还有就是说，你要在不同的客户端上去做测试，这个时候对于一个不是那么大的团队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说我们在这个方案里面呢，我们也升级成了五个系统的 SDK， 我们的 SDK 就是经过就是市面上主流的这个安卓或者 iOS 这种小程序啊这种的测试，就是说我们是把客户全做好了，就是还有就是报表，就是我们在数据收集起来之后呢，我们在报表分析的时候呢，其实有很多报表是通用性的，就是说比如客户的数量啊、活跃度啊什么这些东西啊，就是我们做了这些通用的一些报表。然后呢，这个后边呢，下边呢，就是我就是我们看一下，就是主要是个演示的一个过程，就是我干的这个，我就在电脑上给它操作一下，我们就看一下我们在 AWS 里面上，就是我只需要通过，就是说，当然整个过程是会，如果说你要完成部署的话，可能会需要半个小时左右，但是我已经提前部署了，会把关键部分演示一下，就是我们通过几分钟的时间，就能把一个刚才看到的从头到尾端到端的一个点击流，包括一个各种 server 啊什么的 DM 啊集群啊什么都给拉起来，然后就能处理数据啊，产生报表啊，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好，这边我就进我的电脑吧，我就在这边演示一下。我们看到啊，这是一个那个就是刚才看到的一个主页哈、啊，就是我们 AWS 官网的一个主页，就说然后呢，这个方案呢，其实也是一个开源的一个解决方案。然后我是在这里边呢，也是这个开源的这个方案呢，是一个主要贡献者哈。就是我们可以从这里看到哈、啊，目前有11名贡献者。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参与进来去贡献这个方案。好，然后呢，这边是有我们的。这边有我们的中文文档啊，这个文档是中英文的，是可以切换的啊。这边中英文可以切换，这边是中文文档啊。中文我们看到这个中文文档之后呢，然后我们这边有个按钮啊，我就是启动备战，我就点击这个。首先啊，第一步你需要登录 AWS 账号，我这边已经登录进去了，这是我们看到我的 AWS 账号的 console。然后呢，我先把这个关掉，我现在已经登录进去了。然后呢，我们进到之后，我刚才点那个按钮一点呢，它就会到了这个 AWS 这个 console 的这个界面，然后这边它就告诉我这一个模板啊，就是我点击下一步，然后呢，我这边给一个名字，比如说我就叫 demo， 因为有可能以前以为叫我叫 demo 一吧，好，这个呢填一下我的那个邮箱，这样的话我就点下一步。点下一步。这边呢，就是我们会部署一个叫管理控制台的一个东西，我就点下一步，然后我就点 submit， 然后这边，它就开始部署了这个部署的过程中呢，大概要15分钟哈，就是我这边就是它就在创建所有的云资源，就然后去部署我们一个管理控制台，在这个管理控制台上呢，我们就可以做刚才提到的整个数据管道的一个配置，这样我们就不等它不等它了哈，就说我在之前就是创建了一个这个管理控制台，然后大概是在这个档叫 CS demo， 然后我这边一个 output 输出，这边有一个 URL， 这边点开之后呢，就会看到是这么一个界面，就是亚马逊云科技的这个点击流分析这么一个，但你部署完了之后，你点击这个 URL， 输入用户名密码。这个用户密码就是你部署完了之后，它会发在你邮箱里边，然后这个里边呢，就是进去之后就会看到这么一个网页，就相当于说这个是 host 在云上的哈，这个不会有这个东西基本上不会产生费用，在这个里边呢，点击，比如说我要配置一个数据管道哈，我们通常这边是指的是就要创建一个项目，然后再创建一个项目，比如叫 demo， 还是叫 demo 一吧，创建一个项目。然后这个小说可以不用填，可选的在 demo 一，然后还是输一个电子邮件，这个电子邮件呢是你可以收到一些到时候那个整个的通知啊什么的一些东西。好，下一步
选择环境，比如说我这边选择测试环境吧，就这样创建。好，他这边就是创建的一个项目，这个叫 demo 一，这创建一个项目。好，现在我要开始干的一个事情就是配置数据管道。我这个点击选择配置数据管道，在这个数据管道里边呢，因为我们 AWS 它是一个全球的一个全多 region 的一个这么一个云平台，所以呢，你可以选择把这个数据管道创建在哪里。我这边比如选择创建在，我创建在新加坡吧，因为新加坡。你看新加坡啊，这啊，新加坡，好，我当我选择创建新加坡的时候呢，就是他会选择让我选择一个就是网络，就是比如 VPC 啊，我这边选择一个我比如说我要部署的那些系统啊，它要创建在哪个 VPC 哪个网络里边，就说这个网络呢是我提前在我的账号里边去创建好的啊，当然是这样。然后呢，比如数据集成的 SDK， 比如说我们用我们官方自带的这个 SDK， 数据存储桶的位置呢，这都是 I3 存储，它会把你的 I3 的列表全列下来。比如说我选择一个，我自己的这个 I3 桶，我就是选择就是存储在这，然后我点击下一步，然后。这个前面的这是第一步哈，就是我们整个配置的过程其实有四步。在第二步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哈，这边是它有个摄取点设置，就是这个档呢，就是我们要创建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数据管道里边的数据摄入的那个服务器。我们这个数据摄入服务器呢是，放在一个私有资网里边的。我们在这里边选择我们要把它放在那个网络里边，比如我这边有列出来有人这个选择公有资网，比如我选两个，就是公有资网呢是放什么呢？就是它的那个负载均衡器的，放公有资网。后边那个数据摄入服务器呢，它是放到私有资网，就选择两个私有资网，然后呢，在这边呢，我可以配置我的自动伸缩的那个就是服务器的数量，默认的情况下的话，就是两个服务器了，就是最大容量是4，就是它伸缩是2到4这样的伸缩，它会根据 CPU 的使用率自动去伸缩。但是你这个呢是根据自己的业务调整去做这种伸缩，比如说我这边22，就是我部署两台服务器，这个叫什么暖池？这暖池的是AWS上的一个资源它就是相当于说有一台机器，它也不是活着的，它也不是死着的，它就是一个 warm up 的一个机器，它收费呢，它其实。收费很低，它不是活着的机器那个费用，它是收费很低，它是在当你在那个 scale 的时候，就是在扩张或者的时候呢，它能迅速拉起来，这样的一个过程。然后呢，这边呢，比如我选择我启用 HTTPS 还是 HTTP， 如果你启用 HTTPS 的话，你需要有帧数我们都知道如果这种，当然这边不启动的话，我们就使用 HTTP 这种协议。这边呢，这是一些就是路径的一些设置就是我们保持默认这边就不用填了，就是默认的话就是一个断点叫 collect 就是这个断点。然后这个时候呢，比如说我们想用卡夫卡，对吧？我们刚才看到我们这个数据链路，我们是通过 server 把数据放到缓存，这个缓存是用缓存用什么做呢？我们在这看到我们这边有三个选择，前面是 A 的这个TDS 的就是 AWS 上的一个服务，类似于卡夫卡，当然我们也可以使用卡夫卡，使用卡夫卡，这边使用卡夫卡，因为我账号里边就是 AWS 托管的一个卡夫卡，我可以选择这个，选择一个选择一个 AWS 卡夫卡的集群。好，这边，对不对？因为那个卡夫卡集群可能是被我之前用过了，我这边只是展示一下它这个呢，这个没把它列出来，如果说。如果是有的话，他们这边会把它展示出来。好，然后呢，这个创建一个连接器，这个连接器是干什么用的呢？它是把那个卡夫卡里边托给的数据自动的往 I3 上去存储。这边我要确认一下，我不期望那个 HTTPS。这边卡夫卡跟那个卡夫卡在我可能被用掉的话，我可以选择一个 PDS 吧，就是应该是一样的如果这个按需，下一步，好，整个账号下一步呢就是
我的数据刚才看到了哈，我们进入到了卡夫卡或者我们的某个流式处理的引擎里边，这个时候我们的数据会自动的落盘到我们的对象存储 S3 里边去啊，这个 S3 这个存储 S3 刚才这个我们，然后我们就需要去处理这样的数据，去处理这样的数据我们是启用 Spark 集群，这个 Spark 集群呢也是在 AWS 上去托管的，我们就可以比如说我们想要这个 Spark 集群多久执行一次，比如说我们一小时执行一次，这边就是一小时，然后这边一个数据保鲜度的一个，就是我们如果这个数据就三天之前的数据呢，我们来的数据我们就把它丢掉了啊。这边呢我们其实对于 Spark 处理的时候呢，我们其实做了一些插件啊，我这边就不演示了，就是插件的话就是说你可以用我们官方提供的这些插件，但是呢你也可以自定义插件，你需要自定义插件的话，这边我们这边工具栏这边有插件，但你写一个 Spark 的一个程序啊，就可以处理你们自己的数据，就是不管什么格式你想处理什么样啊，这是相当是自己上传一个插件，一个插件就是一个什么呢，一个 Spark 程序打包成一个 Java 的一个架文件啊，就可以了。好，这后边呢这个数据模型呢，这边呢我们可以采用AWS 数据数仓的产品 Redshift 啊，这边呢我可能不用 Redshift 啊，我来简单推荐。这边呢是还有一个就是做数据分析，就是服务器的这种模式叫 Athena 啊，我就采用这种 Athena 模式就可以了。好，然后我点击下一步。好，这边呢是设置报表啊，这个报表呢这个呢是 QuickSight 有可以设置 QuickSight 或者设置就是说也可以采用开源产品啊 SuperSight。好，我们这边我们就时间关系我们就不详细介绍了，然后我们就点下一步。好，这边就是点创建。好，整个创建过程中呢，它大概就是开始创建的，就是整个那一套刚才看到的什么卡夫卡呀，什么那些 server 啊，什么负载均衡器啊，包括后边的这个报表啊，整个的数据分析平台都可以创建。这个创建过程呢，这会儿这个在显示啊，它就创建了哪一步。整个创建过程大概有多久呢？大概就是半小时啊，半小时左右，它就能把整个的我们看到整个数据链路从头到尾给拉起来。啊，创建完之后呢，怎么是就是一个什么样子呢？啊，我这边提前创建的一个哈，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我这边以前做了一个哈，叫 demo 这个啊，这是我创建完了之后的一个样子。好，比如说我现在看到的这些，包括你点开这个这个项目，就能看到你所有的刚才说的这些配置信息。啊，包括这边数据摄取啊、数据处理啊，这些 Spark 集群、报表以及监控、告警啊，这些标签，就是所有的云上的资源都是打了标签的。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就是这些数据的报表，就是报表就点开这里，比如说点开报表，就是我这边做了一部分的数据哈，就是一份演示的数据，就是说我们从这报表上可以看到我们这些来的数据从哪儿来的。它是通过 IP 这种去解析啊，这些这样的，就说这种用户的地方的一些报表，包括这个获客程度以及用户的这个 activity， 就是交互的程度，这些报表这种都是一键都给你生成好了，就是创建完了之后，当你数据打进去了之后就可以看到的啊，这是报表。然后呢，从我们这边还可以看到呢，就是一个监控，就是我们整个数据链路刚才看到是一个很长的一个链路过程，但是我们需要知道我们来了多少数据，处理了多少数据，有多少数据丢掉了，我们能不能从头到尾的去监控这套系统呢？是可以做到的，就是说，整个我们监控的每一个模块，它一旦就是我这边可以看到，这边第一个这边上面这一片面板啊，就是包括我这边比如说。这个 server 的 request count 就是请求量啊，你看它根据时间这个，因为我后边做了一个程序是模拟数据哈，往进打，就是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请求量啊。这比如就是 ingest server 的这个后边这个数据处理，比如卡夫卡这个集群，包括卡夫卡的集群的它的那个连接数，它的那个 CPU memory 的使用量啊，这个都是可以监控的，以及我们的数据处理它的一些运行时间。每次处理了多少条数据，这边是都是从这边监控上可以看到的，以及我们数据分析，刚才说的是 Redshift 里边的它的跑的那些 CPU memory 以及磁盘的使用情况啊，就是通过这个整个监控平台都可以看到的。当我们任何数据出现的异常的时候呢，我们这边都是有告警的，就是这种告警呢，就是一旦出现这种数据异常，这种告警它就这个呢就会变成红色，并且会刚才给我的另发邮件啊，这边就是。整个这么一个
完整的一个流程了。基本上就是，就说如果说，就说有上云的这种需求，或者是主要是用 AWS 这种云，想构建一个这样的云原生的这个点击流的这种分析系统，就说用这个结构方案的话，基本上能在半天之内就把你的系统构建好，你就可以把专注于你的业务，就你就不需要去关心，就说，你自己要去学很多这种云的知识啊，或者是大数据的这些知识啊，这些里边的最佳实践啊，包括卡夫卡的一些调优，或者是一些机型的选择，都会根据你的数据量，根据你的设置量，它会自动的去做伸缩，就是这样。